Hello，大家好，我是正正，今天又来给粉丝交作业了。有粉丝让我说一下毁童年系列的动画灵异事件，那我今天就来说一说颠覆你想象的童话故事原版。虽然它算不上灵异事件，但是比起灵异动画，这些童话故事的原版会让你大跌眼镜，甚至会给你细思极恐的感觉。这些作者当初是怎么写下这些童话的呢？又为什么会改编成儿童最爱的童话故事？说起童话故事，我相信你们会想起白雪公主、睡美人、灰姑娘、小红帽或者美人鱼。这些故事大部分都出自安徒生和格林兄弟之手，好大一部分都被美国的迪士尼公司买下来，并且改编成了儿童最喜欢的童话。为什么说是改编呢？因为原版作者写的故事都太过于血腥，完全没有美感，这些内容不适合儿童来翻阅。那我今天就来盘点一下那些被毁童年的童话故事。第一，白雪公主。白雪公主原来是一位邪恶皇后的公主，是因为皇后嫉妒她的美丽，便把她赶出了国门。但是白雪公主在森林里遇到了7个小矮人，并和他们打成了一片。后来被皇后得知，她扮成巫婆给白雪公主一个毒苹果，并让她昏迷。最后王子一吻使白雪公主复活了。然而格林童话的原版并不是这样的，白雪公主确实是被赶出国门的，但是邪恶皇后找来一个猎人，他想让他把白雪公主杀死，并且保留她的内脏以便皇后使用。但是在猎人出去后的几天，皇后问魔镜世界上最漂亮的人是谁的时候，魔镜回答的是你是世界上最美丽的人，但是更美丽的会变成新的皇后。随后便收到了王子的婚约邀请，但是并不知道新皇后就是白雪公主的邪恶皇后知道白雪公主并没有死，试图在婚宴上制造混乱，结果让王子强行为她穿上了烧红的铁鞋，不断跳舞直到她死亡，好使婚礼能顺利进行。由于原版的白雪公主被描述为不自然的白皮肤、黑发与红唇，所以某些人认为她与吸血鬼相似，因此一些作者在他们再创作中将白雪公主定义为吸血鬼。第二，灰姑娘。更改后的版本，灰姑娘是一个孤儿，很不受待见，被一户有钱人家当作养女，但是她有一位仁慈的仙女教母，教母给了灰姑娘美丽的衣服、水晶鞋和南瓜车，让她去皇宫参加舞会，随后被王子相中，但是因为魔法到期不得不逃跑，留下一只水晶鞋。随后王子一家一户的寻找灰姑娘，找到了继母家，继母家的2个姐姐都不合适，最后才找到了灰姑娘，于是就结婚了。但事实上是原版继母为了让2个姐姐穿上鞋子，以至于让姐姐们分别割下了自己的脚趾和后跟，虽然最后穿上了，但是王子发现了血迹，随后便找到了灰姑娘，然后他们结婚了。但是这并不是全部，原版的结尾是和灰姑娘一起玩的鸽子们都纷纷去把姐姐们的眼珠子给啄掉了，而且并且吃了下去。第三，小美人鱼。迪士尼版本的小美人鱼是看到人类的王子并爱上了她，但是父亲不同意，所以便去了章鱼女巫那边获得药，但是女巫要求用小美人鱼的喉咙来交换双腿，于是她便答应了。不会说话的美人鱼并没有办法引起王子的注意，而且女巫还变成了另外一个美女蛊惑王子。王子决定跟女巫结婚，但是被美人鱼的伙伴们破坏，最后女巫变成巨大，想要杀死王子和美人鱼，但是被王子驾驶船刺死了，最后2个人结婚了。而安徒生版本刻画的故事是，王子不小心掉进海里被美人鱼救了，当王子醒来的时候并没有看到美人鱼，但是知道有人救了他，随后美人鱼却喜欢上了王子，于是他去找女巫，女巫给他的药水并不会让小美人鱼变成哑巴，而是会让自己的鱼尾割开变成双脚，但是与此同时，小美人鱼每走一步都会承受刀割般的痛苦，她为了爱情还是承受了下来。虽然王子很爱小美人鱼，但是国王安排了他与邻国的公主结婚，邻国公主表示她是当初救王子的恩人，于是王子便和她结婚了。小美人鱼却心碎了，她为了爱情牺牲了一切，却只换来了悲伤、痛苦以及残酷的死亡。当她绝望地等待黎明的阳光将自己化为海上泡沫的时候，她的姐姐们给她带来一把匕首，如果小美人鱼能够用这把女巫给的匕首刺杀王子，让王子的血滴到自己的脚上，她就能复活人鱼之身。但是小美人鱼没有痛下杀手，她在破晓之时把匕首扔出了船外，在清晨的第一道阳光打在她身上的时候，她的身体变成了泡沫。小美人鱼并没有死，她化成了一团闪着光辉的灵魂。原来她那超越种族的无私得以让自己永垂不朽，并前往神的国度。还有许多童话故事的原版都是带着暗黑色彩的，例如睡美人、小红帽等等，一开始并不适合儿童观看，所以迪士尼将这些故事买了下来进行改编，才成为今天看到的这些童年童话。好了，本期的节目就到这里了。如果你们想了解更多的童话原版故事，可以去网上搜索。喜欢本视频的朋友记得3连哦。那我们下次再见啦。